好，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新北市瑞丰一间水产店，昨下晡发生着枪击案。一个姓蔡的男子，因为买卖二手的鱼船，甲水产店一个员工有纠纷。这个男子不满家己亏损千外万，走去水产店找员工来理论，说落去是压出着手枪，连开3枪。这个员工着枪，紧急送病院。开枪的这个男子嘛，当场互警察来逮捕。监视器翕到一个穿蓝色衫的查甫人落车，正手揜伫后壁，敢有藏什么物件？当日慢慢行入水产行，唰来就听到枪声。着穿乌衫的查甫人是水产行的员工，伊倒伫炭架顶，脚摇伫流血，被送入病院。开枪嫌犯就是以头砍掉的这个姓蔡的查甫人，迄日刚到号，警方带转警察局调查。40多岁，这个姓蔡的查甫人是由水产店的姓林员工做中人买鱼船。嫌犯敢若是认为这二手船买了伤贵，损失的金额有几千万，要求退款，双方就发生纠纷。昨下晡，姓蔡查甫人驶车去到新北瑞丰的青宝渔港，入到水产店内底。举底枪向姓林的员工连开3枪，造成对方倒平肩胛头、倒手加这名大腿着枪。当场压制开枪的犯嫌，并起查扣作案用手枪1把及车上起获另1把未上膛手枪。警方详细里敲伫白色的车的边仔找到枪支，卡搁伫车顶找到开他命的粉。这个嫌犯当时口径是兵来兵去，人管的蛇身蛇身，敢有食毒品，以及伊的犯罪动机，拢需要过进一步的调查。专案依照枪炮弹药、毒害管制条例以及杀人未遂罪嫌移送侦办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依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